我亲爱的伊凡诺夫娜，我听说您调皮的小花西里昨天晚上又差点和别人决斗了。哦，我尊贵的女皇陛下，你真是消息灵通啊！我真的是费了好大的力气才劝阻了他。我跟一个吃生肉的蛮子，哪能这么认真呢？哦，这么说，你倒要为你的男爵庆幸呢。哦，娜迦到这儿来。亲爱的陛下，我有一个想法。您看，外面的天气很好，我们出去走走，让您看看我画的素描。你最近开心吗？我现在还有一件小小的事情要处理。那有什么可开心的？乏味极了。哦，我的小娜迦，那是你没有遇到你喜欢的男人。侯爵夫人，我哪有您的运气那么好啊？哦，瞧瞧，我们的小鸽子在抱怨我们了。他永远是个孩子。哦，对了，夫人，您刚才要说什么？哦，我差点忘了，尊敬的女皇陛下，我是想说，我想你有事求我。陛下，您真是英明啊！我给您带来一个人，其实你认识他。是谁？陛下，薇拉给您请安。哦，为了是你呀，我当是谁呢？还要由别人来引荐。这是应该的。您日理万机，我怎么能随便打扰您呢？还是要夫人安排，我才好见您。为了夫人想问题总是这么周到细致。有您这么仁慈的女皇，我们怎么能不爱戴您？熟悉你话，我是想见您，又怕见您。哦，为什么呢？还不是怕耽误您的时间吗？陛下，我自己出去了。好吧，我们说的话题不适合你。再见，去画素描吧。哦，陛下，娜迦可真像天使一样啊！娜迦这孩子从小在我的身边，我很娇惯他，所以任性着呢。这个世上不知道有哪个有福气的男人能把小天使娶回家去。为了你找我有事吗？哦，没有，我只是想看看您，有很长时间没见您和侯爵夫人了，就想在一起坐一坐。对了，薇拉，谢谢你的礼物。你这次是和我布阿西一起来彼得堡的吧？哦，我怎么能和他一起来呢？你们不是一个家族的吗？不，我是蒙古黄金家族的。这么说你不喜欢他？怎么说呢？他作为一个牧人，那是没得说，也能是一个好猎手。可是作为我们图尔扈特的汗，那可是……我尊敬的薇拉夫人，可是我没有看到他跳舞啊，我没有。您呐，看不见他，早跑到花园去吹风了。站在舞池里，那手脚都不知道往哪里放，恨不得把他们放在家里。好了，你们在这里对沃巴西说三道四不公平。他的确没见过世面，可是他在战场上打仗就像头狮子。我喜欢这样充满野性的男人。陛下，枢密官康斯坦丁大人正在等候您的召见。请通知枢密官，我将在白色大厅接见图尔扈特汗国的客人。是，陛下。图尔扈特汗在圣彼得堡还有些不习惯。他们喜欢住毡帐。对了，我听说他们的汗国是流动的城市。在萨莱和阿斯特拉罕，随着季节的变化，沿着伏尔加河岸移动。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呢？在里海的入海口，他们建立了商队的出发地。就是说，可以从那儿出发，把货运到北京，再把那边的货销往远东。只有伊凡三世和蒙古人曾经针锋相对过。我还听说伊凡雷帝拒绝前往金帐汗国问可汗的马镫，
他们未发一箭的战役，就标志着俄罗斯的胜利。是的，陛下，非常辉煌的胜利。是伊凡雷帝终结了金帐汗国。你想改变维拉特蒙古人？我想说的不是这件事，而是我最近听说你和薇拉的关系很好。陛下，我们之间我其实也没有别的意思。这个薇拉夫人她很聪明，而我呢又喜欢和聪明人打交道。她很理解我的心意，就是多了一些不该有的野心，这点我不喜欢，但是不妨碍她成为我们的朋友。所以我希望你能够帮助她，让她放弃不该有的想法，好好辅佐那个年轻的沃巴西。是的，陛下。好了，杨进，别费劲了。沃巴西就是这样。韩，可不能太随意了，这里可不是我们的王庭。那你说我见了女皇又能怎么样呢？听说她很苛刻，她身边的宠臣很多，她不会刁难我们吧？这只是礼节上的拜访，我想她不会太为难我们韩国的。但愿我们能相安无事。你在占卜？不知为什么，我总是觉得有些不安，可似乎又有很大的喜事会降临到我们的头上。那么我们此行一切会平安无事吗？好像又不全是，在喜事中还潜伏着杀机。如果洛桑丹增在就好了。奉女王陛下口谕，请图尔扈特汗国督办进宫觐见。汗王，女皇要接见我们了。请你们稍后，我去通报陛下。这就是俄罗斯。我们现在在哪儿？我想应该在这里。韩国在哪儿？大概是这片地方吧，这一边。那么小。是的，看，这是伏尔加，就是我们所说的额济勒河。在这幅图上，它从这里流向这里，也不过像条短腰带。可是俄罗斯却这么大。我们走了1个多月，不过刚刚穿过它的一角。照你说，在它外面还有许多国家，还有更大的无边的海洋，是这样吗？应该是这样的。那我们的故乡在哪里？这张图上有吗？有，您看，但不是全部，紧邻它的边界应该在这儿。我们也要有这样一张版图。您是说版图画故乡中华帝国呢，还是画我们的韩国呢？要是都画呢？如果在这张图上还有韩国的标记，那恐怕我们就需要多几百张牛皮来绘制它了。我见过，那是我的哥哥萨赖绘的牛皮图，汉王保存得很好，据说是在一家修道院的草图上看到的样板。他用牛皮一张一张画的。现在我知道了，它是地图，只要连起来，就和这块图一样。我哥哥真是太有远见了。您看清楚和这张图一样吗？又不太一样。我高兴的是，我们也有，回去拿给你看。他们来了。这是我第2次到里海去，你们知道了。前一次我是陪同女皇陛下本人去的。哦，我亲爱的薄将军，你刚才说的话我都知道了，而且我还知道你是第2次到里海去的。那个该死的吉利申可是陛下亲自下命令让我接替他的职务的。
我们还知道，正是因为您取代了基利申克将军，才取得了战争的胜利。在我的面前，他们像老鼠一样，马上就溜得无影无踪了。你还好吧，华西里，我亲爱的表弟？还好。可是我见到你的眼睛有一种忧郁的神态，是不是侯爵夫人不喜欢你？哎呦，别提这事儿了，好不好？到底怎么了，让你这么难为情？表哥，你战场情场春风得意，也该关心关心我了。好吧，你说需要我为你做什么？表哥，我爱上了娜塔莉亚小姐。娜塔莉亚就是陛下的外甥女，娜塔莉亚公主。太好了，去把她追到手。可公主对我根本就不感兴趣。哦，那你就应该拿出男子汉的勇气来去征服她。陛下，您说的我非常赞成。图尔胡特应该掌握在一个能够懂得和接受我们伟大的斯拉夫文化的人的手中，只有这样，才能使生活在您那里的臣民们逐渐地脱离他们的愚昧，改变那种野蛮的生存状态，走向文明。说得对，康斯坦丁诺维奇，俄罗斯的所有土地都应该沐浴着上帝的光辉。真的希望这个我巴西能够体味到您的思想，陛下。陛下，公爵大人到了。哦，看呐，我亲爱的米莎来了。哦，尊敬的女王陛下，您看。哦，亲爱的米莎。您好，陛下。陛下，我经过这次视察，修改制定了对付土耳其人的作战方案。我们将……好了，到我那儿去等我吧，米莎。哦，好的。走吧，波将军。去把我们的图尔扈特人请。好的。我说枢密官，你可真是个可爱的老狐狸呀。您请。图尔扈特汗国督办沃巴西代表他的全体僧俗臣民恭祝陛下健康吉祥。谢谢你，沃巴西，请接受我对你父亲的敬意。英勇的敦多布拉什汗的不幸是整个俄罗斯的损失。我代表韩国全体臣民衷心的感谢陛下。陛下，请接受我们衷心的祝福和微薄的奉献。尊敬的女皇陛下，我巴西督办代表图尔扈特汗国给女王陛下带来了珍珠、玛瑙、丝绸、夜明珠，希望女王陛下笑纳。亏你们知道我最喜欢什么。陛下，这是我专门从波斯商队手中为您选购的。夫人，你倒很有眼光啊。谢谢陛下，只有他才配得上您高贵的气质。是这样，那你说呢，沃巴西？陛下，我不懂。你不懂，真有意思。来，让我再看看你的手。你的指甲虽然修饰过了，可这双手仍然是有力的。怎么样，它还能捉住狮子吗？记得您第一次见到我时就这样说过，可我从没见过一头活着的狮子。要是我能为你提供这样的机会呢？陛下，如果您说的是真狮子的话，我想您不会用这样的游戏考验我们韩国首领的勇气。如果您说的是个比喻的话，那么我会回答您，我们图尔扈特人从来没有畏惧过像狮子那样的对手。沃巴西，他的话也是你想说的。是的，杨金总是比我说的好，因为他懂得女人的心。
是吗？女人的心，我听得出她是疼你，但不得体。如果你不介意的话，可以请康斯坦丁带着你的夫人，在我的宫殿走走，见见世面。请。怎么是你？您好，娜塔莉亚，请接受我的敬意。谢谢，不过请你走开，不要干扰我的工作。亲爱的娜塔莉亚，我就要上战场了，我一定要让您看一看一个真正男人的风采。如果您真是一个男子汉，就请从我的面前走开。不，娜塔莉亚，请您听我说，从我见到您的第一眼，我就疯狂地爱上了您，我可以为您做一切。我不需要，我也不了解你，明白吗？娜塔莉亚，难道您还看不出来我是多么爱您？为了您，我可以牺牲一切，包括我的生命，娜塔莉亚。对不起，瓦西里。我听说你们也有类似杜马的贵族议会制。陛下，先汗敦多布拉氏曾依据我们民族古老的扎萨，参照神圣的俄罗斯法律制定了一部法典，作为今后治理韩国的依据。敦多布拉氏法典是由韩国的最高权力机构扎尔固负责执行的，全体臣民，包括韩王在内都要宣誓遵守。扎尔固和你们的韩王是什么关系？按照传统，韩王是扎尔固的首领。沃巴西，我想为你任命一位韩国扎尔固的首席执行官，好吗？听从您的吩咐。他就是你在圣彼得堡的那位聪明而博学的侄儿，他算是你们韩国有学问的人吗？韩国里通学问的人很多，不仅了解东方的神秘文化和历史，他们对西方的改革、圣彼得堡特有的精髓都有很深入的了解。从我们东方的元朝帝国以来，蒙古族人从天文、地理、军事都很有研究。正是我们蒙古族人把东西方的相互不可知变成了可知的。我知道俄罗斯有着悠久的历史，相信您所举荐的人一定是把俄罗斯的文明了解得叫您满意了，不然您是不会关心韩国的现在和将来的。我们的关系从我的祖父阿育齐开始，就和彼得大帝建立起了友好的交往。我此行的目的同样是为了继续这种友好交往，建议尊敬的女皇能够遵循过去的交往和改进我们不合理的约定。我还不知道您所举荐的是韩国的哪位英才？策伯克，这些年来图尔扈特汗国几经波折，希望他能用自己全部的才智辅助你执行法律，监督一切破坏俄罗斯利益的行为。陛下，我钦佩您的英明，扎尔固需要这样的人才，我们的想法是一致的。我要感谢女皇陛下对韩国如此的关怀。你的韩国离我的彼得堡虽然遥远，可那也是属于我的疆土。俄罗斯真是太大了，可它在我的心里还是很小。俄罗斯的文明将拯救那些落后的民族和国家，使他们成为我们的臣民。我要关注的不是你的韩国，倒是你对我更有兴趣。沃巴西，看中你让我都感到奇怪。你的非同一般，叫我感受到我敬重的人，你的祖先成吉思汗忽必烈。尽管鲁莽野蛮的成吉思汗带给我俄罗斯灾难，烧毁了富丽堂皇的克里姆林宫，那时候的凌辱让俄罗斯祖祖辈辈都不会忘记，可是我还是被他的雄心和胆略所征服。今天我们重新开拓了海域，建立了圣彼得堡要塞，我还是要感谢你们蒙古人，你们用野蛮在一夜间摧毁了古老的俄罗斯，历史又要俄罗斯在很短的时间内进入工业文明。而我的存在就是叫我建立强大的俄罗斯帝国，让俄罗斯的文明去解救那些苦难的人们。这也是圣母玛利亚叫我做的。陛下，自从您慷慨地赐予图尔扈特人宝贵的和平，这短短的几年休养生息，我们韩国因连年的战争而减少的人口和牲畜繁衍增加了起来。
荒芜的草场又响起了牧歌。牧人们开始富裕起来，女人们因不再当寡妇而露出笑容，她们也逐渐学会了与不同信仰的人们和睦相处。一片祥和的草原上，到处都在称颂说是女皇陛下的仁慈，为草原带来了安宁和兴旺。真好，这么说沃巴西，你们已经积蓄了足够的作战力量了。陛下，我们不需要战争。哈，谁不诅咒战争？可是敌人不让我们安宁。俄罗斯需要更大的生存空间。陛下，在来的一路上看到您广袤而富饶的疆土，至今还有多少地方没被开发？难道陛下还不满足吗？好了好了，年轻人，不要跟我说这些，你根本就不知道，他们占据了神圣的君士坦丁堡。君士坦丁堡，那是蒙神圣的耶和华亲自赐福的圣城，更是通往地中海的咽喉。我们是在为上帝的荣誉而战。陛下，这里应该是和平的圣地，我们现在为它而征战，是不是会让鲜血玷污了圣城的光辉呢？你想成为年轻的西塞罗，你可真是又渊博又雄辩呐。陛下，恕我冒昧之言。没什么，我喜欢敢说话的年轻人，只有你可以这么跟我说话。陛下，我对宗教知道的并不多，可我听说每个宗教都是让人和睦相处，彼此宽容。够了，成吉思汗的铁蹄曾经踏遍了大半个欧洲，他要的是和平吗？陛下，在维登营堡的营地上，我曾请您允许我的族人退出战场，您亲口答应了我的请求。你还记得什么？我还记得当时所有在场的人都为您的宽容和仁慈而欢呼。我还说过，当俄罗斯需要的时候，我会想起你这双手，你忘了吗？陛下，我没忘。那就好，我想现在是这样的时候。去吧，回到你的臣民中去，以图尔扈特总督的名义为我组建一支铁骑。我要看一看我年轻的雄狮是不是还像在维登堡前那样所向披靡。你还犹豫什么？沃巴西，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相遇的情景吗？那是想起来都让人灵魂感到战栗的。那么多优秀的俄罗斯勇士倒在了敌人的弯刀下，还有你英年早逝的父汉，愿他的灵魂安息。酋长，我在等着你回答。陛下，我现在能给您的回答是不。你知道这样回答我的后果吗？在我的记忆里，这好像是第一个对我的决定说不的人，是吗，康斯坦丁诺维奇？您对这个沃巴西太宽容了，为什么一定要把图尔扈特交给这个没有开化的鞑人？我最需要的不是一小片文明土地，而是一支令人战栗的铁骑。韩，你真的要拒绝他？你说呢？这是我们图尔扈特几代汗王想做而没有做到的事情。总管，你来告诉我，图尔扈特的故乡在东方的哪里？我说不清楚，大约应该在这里。太远了。韩，
也许我知道了，他们想做但没有做到的是什么。哦，上帝给您赐福，我的大人。你怎么还在这儿？难道你还嫌麻烦不够吗？女皇的召见结束了吗？我想知道。好了，我亲爱的夫人，你向我举荐的那个年轻人是个自命不凡、夸夸其谈的家伙，他就像口袋里的一颗吉利，一不小心就会把你的手指刺出血来。哦，他得罪了女皇吗？不，你小看了我们的女皇陛下，你的侄儿因此得到了图尔扈特的显赫地位。哦，小心一点儿，我亲爱的夫人，你的那个……哦，我的上帝呀！你的那个年轻人是个热衷于制造麻烦的家伙。哦，大人，那我该怎么办？他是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孩子。可你却跑过来对我说，让我把韩国交给这样一个狂妄的家伙。好了，你要想办法控制住他，最主要的是要让他成为你真正协调一致的双驾马车。马车？哦，大人，大人！哦，不要解下它，只要稍微松一松就行了。你知道吗？每当我走出这个房间，就是上一次战场，它就是我的盔甲。到了我这个年龄，需要它的保护。即使是在你的弥莎面前吗，我的女神？你的手真轻柔，小弥莎。我想让你用这只手替我牵一头狮子，怎么样？那个图尔扈特人吗？他已经变成了一只驯服的小猫了。或许并没有那么简单，要留神它。当一只未经驯服的狮子向你摇尾巴的时候，也许比它露出牙齿还要危险。我的统帅，你明白吗？我的这只手在拿起鞭子时会变得很有力的。如果只用鞭子，那还不如干脆用铁钳拔掉它的牙齿。您还不至于这么蠢吧？我会告诉你好的消息，你要听话，我会让你惊喜的。夫人怎么了？夫人白天从海边回来就说头疼，身上发冷，吃过晚饭就烧起来了。怎么不早告诉我？是夫人不让我们说。吃过药了？韩，你回来了。躺着别动。我没事的。你一定是在海上的时候不小心受了风，我该早些回来。那个时候我哪敢打扰你啊。杨姐，也许这里不属于我们。别说了，韩，是我舍不得和你分开呀。早点回家吧，韩。我听说沃巴西的妻子路上受了风寒，派医生给他看了没有？已经按照您的吩咐给他们哈屯派去了我们最好的医生，没有什么大的问题。那个女人就是身体比较弱，而且怀孕了。你说什么？她怀孕了？是的，陛下，刚刚。太好了。按照我们的盟约，给他们以保护。娜塔莉亚的身份在皇宫里很神秘。我知道，她是波兰国王的妹妹。哼，这样特殊身份的女人，你难道还敢爱她吗？我要跟她哥哥决斗。你要跟她决斗？我想你恐怕还没有这个资格。你也知道，陛下如此赏识波兰国王，娜塔莉亚又是公主，所以你可要小心。这件事情可千万不能让侯爵夫人知道。如果让她知道，你可就麻烦了。我亲爱的娜塔莉亚，你在干什么呢？
亲爱的陛下，我感到奇怪的是，你到底怎么了？脸色这么红。告诉我发生什么事了？没有，可能在外面被风吹了。我现在想求你帮我做件事，行吗，娜塔莉亚？什么事？您说吧。你现在去陪一下沃巴西的妻子。为什么？她怀孕了，我要把她留下来。您为什么要把他们分开？您知道，他们刚刚结婚，我不明白，您为什么这么做？你不要问我为什么。他的男人要去打仗，我可能是心疼他。你感到奇怪的是，为什么我让你去陪他？是这样吗？我明白了。陛下的仁慈感动了我。我会照顾好他的。会的。我承认，在这世上只有我们俩交流起来，不用更多的语言。我爱你，陛下。你答应我了，他们可是蒙古人。我可以理解您，也许可以试试。去吧。作为女皇的心腹，娜塔莉亚开始进入托尔扈特汗国的事务。这个让人琢磨不透的女人，从此就环绕在我周围，成为我生命中再也摆脱不掉的存在。谢谢您，公主，你为我带来了好消息。是的，样金，您的汗得到了陛下的欢心，他准备任命沃巴西为托尔扈特总督，并让他立即回去统治他的臣民。这太好了，饶恕我吧，刚才我还在心里怀疑女皇陛下的仁慈。全能的主啊！公主，现在就带我去吧，我要当面向女皇陛下辞行，并感谢她的仁慈。样金，我正是奉命去领你辞行的，但不是向女皇陛下辞行，而是向我巴西。我不会是听错了吧？为什么呀，殿下？你就叫我娜迦吧。样金，你千万不要想得太多了。女王这样做，全都是为了你，都是因为你的身体不好，你需要留在宫里，有我们俄国最好的医生为你做长期的治疗。我不怪陛下，我只怪我自己。我太不幸了。别这么说，样金，你有我巴西，他爱你，你是幸福的。汗王，哈屯的衣服怎么办？是留下还是……滚出去！你出去吧。是。这就是我对抗女皇的结果。妻子样金成了人质，我不得不去为沙皇俄国去打仗。哎，达士多，你怎么了？管家，难道这是真的吗？汗王在哪儿？啊，我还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事情呢。我听说样金哈屯被留在了这里，不和我们一起回汗国，这是真的吗？不错，这是真的。不，这些无耻的俄国佬，你什么都不能做，这是我们的汗王同意的事情。什么？他同意了？为什么？就因为他是汗王。
难道一个韩王连自己的女人都不能保护吗？就连一个最卑微的牧人也不会丢下自己的女人不管。大士敦，你说对了，一个牧人把自己的妻子看得非常的宝贵，不管他有多少牲畜，他有多少毡房，都比不上一个可以为他生儿育女的老婆重要。可是韩，他需要拥有的是一个国家的权利。你在说我巴西？我还会说谁呢？不，我不相信我巴西会变成这个样子。你还是别去打扰韩了。我告诉你，我们的韩已经被女王陛下任命为图尔扈特的总督了，而且他还即将是率领我们去出征君士坦丁堡的司令官。你快去准备武器和行装，听从我的安排，跟随我巴西去为俄罗斯荣誉而战斗吧。什么？韩王，什么事？您回韩国时要留下一位重臣办理相关事务。把门关上。韩王，我有话对你说。你说吧。我知道，你心里藏着许多话，却根本不想对我说。记得额吉告诉过我们，把话藏在心里，有时比藏一条毒蛇更加凶险。我记得。哼，亏你还记得这些蒙古人的谚语。哼，你说这种话是什么意思？难道你的意思是说我？什么意思？你不是已经用你臣民的生命换得了女王陛下的信任，登上韩国权势的顶峰了吗？您是我们部族选出的韩，又是俄罗斯政府任命的总督。说够了吗？难道我愿意为俄国人去打仗吗？难道我不知道爱惜我的兄弟亲人以至于我自己的生命吗？大士敦，你别忘了，是我曾经让女皇答应图尔扈特人退出那场战争的。可那时你还不是韩，对不对？你是说我变了吗？韩，我真的不想这么说，非常不想。可是今天我亲眼看到了，你在那个女人面前低头了。是不是她的一个眼神，就让你对她俯首帖耳，心甘情愿的卖命？你在胡说什么？当然我忘了，她曾经还拉着你的手夸奖你。我不得不佩服，她真是一个伟大的女人。你住口！不，我要说，我只是说了我自己想说的话。听得不耐烦了是不是？我告诉你，我和央锦绝对不会留在这个鬼地方。我知道你有一个勇敢的灵魂，可是大士敦，我们现在是在圣彼得堡，这是俄罗斯沙皇的统治中心。如果我们不答应他的要求，你和我还有央锦，咱们能回得去吗？韩国还没准备好，是不能和强大的俄罗斯对抗的。我们的脚跟还没站稳，韩国该如何发展，该向何处去，都是一个未知数。我们还一无所有，应该从零做起。我们就是不去参加战争，你以为韩国又能平安的下去吗？我们是没有出路的。来到圣彼得堡，看到俄罗斯的辉煌和他们古老的文明，我的心在流血。我知道了，韩国存在下去只有一条路，就是替俄罗斯打仗。我们韩国地处他们的战略要地，是他们的对外防线，这是改变不了的。大士敦，你知道吗？我们几代人的追求和期盼，不过都是幻想。俄罗斯现在是地球上最强大的国家，
我们不能以卵击石。我的父汗在临终前对我唯一的嘱咐，就是要我学会忍耐。他忍耐的道理，我现在明白了。既然这次出征已经是不可避免的了，那我们不如就主动一些，迎上去，可能还会把我们的损失降低到最小。我们既然是狮子，就不该怕磨砺自己的牙齿。你是在暗示我怯懦吗？那就让我带着骑兵去打土耳其吧。我一点都不怀疑你的勇气。出征的事还是由我去做吧。女皇已经决定把央金留下来了，他们的关爱越来越真切了，以至于让我们完全没有了自由的选择。这就是俄罗斯沙皇的政治。我相信你。我要走了。根据枢密院的指令，我请你暂时留在圣彼得堡。公主殿下，请您留步，韩王确有公务，他吩咐。你的还能有什么事情比这更重要呢？我巴西，我在这里。公主殿下，让进。我来了，我的汗。我奉了陛下之命来向你告别，愿我们信奉的所有神灵保佑你一路平安。谢谢你。当然，我更要感谢您，尊敬的殿下。我巴西，我也祝您一路平安，上帝保佑你。谢谢。汗，你的行装打点了吗？他们正在收拾呢。我去看看。